今天是我们在一起的第3069天，八年以来，不管是我200斤也好，胡子拉碴也好，衣衫褴褛也好，你从来都没有嫌弃过我，反而让着我，体谅我，陪着我。谢谢你陪我度过了人生中最美好的10年。你不认路，不会用导航，坐公交坐反方向，出门拖拉，上厕所超慢，睡觉还开灯。爱一个人一定是被你的优点所吸引，和一个人生活注定是要接受你的缺点。我爱所有的你。亲爱的老婆，今天晚上我们就可以一起回家了，我会好好呵护你，陪伴你，并且每一天就像现在这样，一如既往地说那句我爱你。今天是2018年5月27日，是我们认识的第10年。我是一个希望一生只谈一次恋爱就结婚的女孩，然而现在我回想起来，好像曾经有很多理由可以让我们分开，但是这些都被你一一否定了。谢谢你一直在我身边。最后，我想用我们第一次见面的方式开始我们新的生活。你好，何山，我叫董燕，初为人妻，余生请多指教。老婆，我爱你。我何山，请在座各位为我见证，我愿娶董燕为我的合法妻子。从今时起，无论是顺境或逆境，富裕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快乐或忧愁，我将爱着你，珍惜你，对你忠实，直到永远。我愿意。首先，我要感谢我的岳父岳母，感谢你们把燕燕嫁给我，我会好好照顾她的。我想对我的爸妈说，你们的儿子已经长大了，不要为我操心。谢谢你们给了我虽不富裕，但是无忧无虑的生活，从小照顾我的生活，重视我的学业，塑造了我正确的人生观和价值观。我的所有都是你们给的，我爱你们。谢谢你们把我带到这个世界，让我感受到幸福与甜蜜，让我明白做人的道理。爸爸妈妈，这么多年辛苦你们了，我爱你们。